好，OK，大家安安。今天嘿，我们要来打那个黑龙巢穴，然后神之组有一个团来玩了，嘿，所以靠边有人好像没漂亮子，对，黑龙巢穴就是今天龙之谷，那还没有开场哦。好，大家好，欢迎收看我的实况日记。OK，我是要先刷票吗？啊，我是卡约雷。好，OK，那我正式改名字叫从梦晴改成卡约了哈。然后今天的这个漆黑羽毛是黑龙巢穴的入场券哦。然后现在这里好像没有票的样子，对，这个很麻烦嘿。一个80等的居然没有票，别只有。别只号，别只什么？别只号有票吗？哦，他说别的账号没有票了。对，然后一群人在这边闹，OK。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我骑的这只小羊，现在也是活动送的，7天而已，快到齐了。然后我刚刚还有抽到一个叫什么来着的福袋项链。对，福袋项链，颇帅的哦。然后还有这个福袋精灵在哪里？也知道了，没票就不用打。嘿，真的是没有票然后我现在这只已经78等，准备要79等了。然后。哎，他们好像退，那我们等下再进来好了。好，OK，那我们要重组了，先退出，然后重组吧。然后那个谁啊，那个来乱吉跟我讲说，他可以锁定游戏时窗，可是我觉得还是算，不要锁定会比较好。然后还有上次开台的时候啊，超乱的，那个整个程序超乱，超强大的程序有没有？好了，来重组团喽！黑龙巢穴，黑龙巢穴，那么重组的话，一样是70等为最低，然后70等黑龙桥碎，不是这个啊，市长嘞，啊，队长嘞，队长失踪了啊，对啊，这边都是黑龙，不是现实就是。Memory 啊？好，那我们先暂停一下。哦，没有，那就不是我了。我回来都没有去动，都没有去客厅。哦，没有，因为家里有东西摔破了。我们再继续找。哎呦，连这关都要。对，这个不行，这个不行。嘿，是他们，嘿，好，找到了。哎，马上又8个人了，OK，那我们要继续走了吗？安安，我回来了。然后我的这一只账号，其实这个生命是勉强冲到了这样的数据，然后攻击方面嘛，还是很弱啊，没有说很强的这样。等一下，干嘛要弄票？
哦，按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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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那我们就进去，嘿，今天来打一场黑龙巢穴。OK，大家可以听到龙族拼图的声音哈。我打到水妖精了，嘿。其实我想组水队。OK，黑龙巢穴就是这个很大坑、很大坑的这个哦。然后，黑龙巢穴，我们是要打一般的，所以说我们只是要刷东西啊，所以说不会打太那个、太困难、多难之类的。OK，然后这个就是，所以现在有高手在我们打容易就好了哈。好，混战开始了。黑暗复仇者就是要变身嘛？超卡哎，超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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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跳上来，跳上来，跳上来！我关个东西。挂了，好，OK。他来了，谁来了？佩德来了。OK，冲冲冲！然后黑龙第二关是往下水道走。其实这是我第一次开这只打黑龙巢穴，之前的烈龙日已经有先开过那个萝莉去打了，那时候打的就是烈龙日，蛮简单的。可是现在是打真正的黑龙巢穴，就是多少还是会有差这样子。贝林，这是贝林还是马林啊？这个，我们就贝林，真的是贝林啊，怪在哪里啊？哇，找到你了！Go go go！接下来要打红牛喽，比林真的很厉害吧？你们家不是都一样吗？干，超那个，超那个，因为我是第一次多拍多人，然后八个人这样，死龙粉丝，龙死粉丝这样是怎样？完全抢不到怪，完全抢不到怪哦！什么东西？什么东西？有，抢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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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牛头怪看起来好强哦！等一下，那只猪怎么在这里？等字幕哦！这样我也很怕这只，当初就是杀掉我很多次的那一只。它还有5条血这样子，5条还6条这样子。以他们这个速度，其实他们打很快啊。但是容易，所以说才会这么快。大家可以看到哦，就是哦，
大家看到他攻击，他的攻击其实如果你玩一玩正常的正常难度，他一定会很强。哦，好，撑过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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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如果等一下死的话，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的那个装备。这些装备其实，等一下，有了，有了，有了，撑过了，撑过了，撑过了。文巴拉，他的名字叫文巴拉。干，等一下，你们都，哇，我没有死等一下，我全部都是冲强化荣誉，然后大家看到这边是黑龙的跟那个圣战守护者，所以基本上我现在身上的装备是。可以撑到80等是没有关系的啦，对，因为我大概再过个几天就可以80等的这样子。然后刚刚有没有爆音我也不知道，我也不会后置，我这个人没有后置过了，真的。然后我加入这一团的原因是因为那个谁，是因为那个队长他想要红龙装。那他有那个红龙鳞片没有裁掉这样子，其实这关我不会打要通过传送门的样子什么？电击把怪物雷射炮炸哇塞！干，我是唯一一个被卷进来玩的是吧？哇，那个让我已经不能用跑，奔跑了。有点那个，所以我才觉得奇怪，为什么不能跑？奇怪，奇怪，不可能啊！没办法，我只能借助别人的那个加速，现在不能跑了。有啊，刚刚就跑成功了，有点磕哦。这家伙好像名字哪里看过就是现在就是一个我们被关在这里的那个一个感觉这样子，消灭幻影成功，好，可以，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弄死了一只惩戒者。我懂啊，我们放黑龙在那里，好酷咯，其实不算跑酷啊，就是
这是谁啊？哦，他怎么变成这样子？一场大混战，等一下，等我一下，我需要搞个好视角拍一下。为了避免，哦，为什么要我们自己去撞呢？他醒过来了。惩戒者。哦，动画看得太入迷，结果我没记错，黑龙跟红龙是同一个人，就是那个混蛋佩德。哎，这边就无敌的龙追随者部队，证明真的有个鸟。他们几个是在打龙了吗？哦，真的黑龙真的很帅。哦，预防万一，先去除一下那个。黑龙真的打好痛，所以他们现在是在打黑龙本体吗？还是我不能跑啊，混蛋啊！哦，还有影子哎，可以跑了。我看有没有什么药可以喝的，没有，没有药可以喝。我记得不是有什么噩梦苏醒吗？先停止，等等。哦，为什么他突然跑到这里来了？现在是什么情况？现在是什么情况？我。就是一个黑龙想要灭掉我们的节奏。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翅膀应该就是黑龙翅膀了，跟前面那家伙一模一样。他这个打坐真的是很厉害。哎，对，所以现在是剧情还是怎样？好，我们要再被驯化了。OK， 不会打可以出去玩，是你不会打，还是叫那些不会打的人出去？其实我不会打、欸、队长。没办法了，要闹就大家一起来闹了。
打黑龙本体真的很有压力。混沌的时刻即将要来临了。干哦！我绝对不会说被灭团的是我害的。刚刚跑错方向啊！白目，三点跑了。黑龙起飞了，在哪里？我靠！神圣天堂被破坏成这样子，很厉害。不能了！哦天哪，第一次攻略黑龙就这样子失败了。至少我回避率还可以。我这个人什么不会，就是会躲。好像大家都喜欢称那东西叫黄铜的样子。我没有复活卷，只剩下17个了。这样子，我的复活军也不够全队用了。看，好像要打三次了。等下一个幻影出来，来来来来来来。我看，在我后面。我靠！他爆发居然还没有死，这是一种奇迹啊！狂冲生命保育，我干，吓死人哦！哇塞，吓死人哦！没关系，我先被炸死，然后等一下让他们活这样子。Z Z Z， 黑龙！哎干，我突然背后有点凉凉的耶。无法复活，干干！原来这关有复活次数限制了，这样会打得赢吗？啊！
哦，他的后脚，好粗壮哦！来，我们来看一下黑龙黑白画面，诶，他的胸口很亮，诶，变暗，原来是会发光哦。然后这一关，嘿，我们现在只能看着人家打了。他是有羽毛的哦，各位，大家可以看到他的羽毛，不像斩龙是全部都是爬虫类这样子。 我刚刚终于打死了一只烦扰我3天3夜的那个虫了，死亡与失败之噩梦变得更明显了。简单来说，我们是应该是赢得了这个财神，看起来蛮厉害的。然后还有这个，那我们看一下他的那个啊，不能看了。诶，他的黑龙巢穴嘛，在哪里啊？ 有掉宝绿成二，我是觉得，哎，哦，对，这边好像是可以上去这样子。哦，跌下来了，这边就是要跑上去躲的，对，然后他现在是在图什么啊？帅，哦，对，还有大家可以看到这边黑龙佩德，跟那个接下来要出的红龙巢穴的佩德是同一个人哦。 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就是崩塌有没有？然后我刚刚我讲了嘛，其实我穿的也是黑龙装，可是就3个而已，钱不够，嘿，还在赚。然后这边也有黑龙戒指跟黑龙耳环，对，然后还没有买项链，我都是用买的。<笑>好啦，我们是赢定了啦，然后，嗯，然后什么呢？ 只是我觉得这一场后半段根本GG哦，后段根本 GG 啊。其实龙之谷就是要烧钱的，不烧钱就是努力赚那个游戏 BI 买装这样子，特别是龙域的部分，龙域决定了很大的一个地方这样子。然后嘿，黑龙头上有根角。 哦，要赢了，要赢了，要赢了！当然，因为我们是选的是容易啊，赢了，我们赢了，画面顿时再变回彩色，有没有？来看下动画，彩色，这就是佩德，哎。 佩德被我们击退了，嘿，好，我们现在全部都是，嘿，就2个人活着而已，辛苦啦。好了，接下来就是超级大。 超级大那个的时候啦，然后 OK， 这边有漆黑的羽毛这样子，就是那个用来进那个大黑的那个，就是黑龙巢穴现实模式的那个，嘿，的入场券啊，我在讲什么？ 哎，有生命的净水被别人捡走了，可恶！好，那4个宝箱都开了哈，那我们就退出队伍吧。OK， 那这次的黑龙之超烂针远征就先这样结束。OK， 那我们大家下次再见喽。嗯哼，好 ，OK， 那大家下次再见喽，拜拜。 其实这也不算是正式时空，就只是刚起心来玩一下，所以才没有去调那些音量有的没的，真的，嘿，反正我现在可以开台了嘛，以后就开台啦，开台就好啦。可是龙之谷不能开，因为很荡，嘿。OK， 那我们大家下次再见喽，大家拜拜。